哦，今天星期一，我们一人3人行，现在在这个叫什么？亚利桑那州。亚利桑那州的沙漠竟然遇到大风雨之后，我靠！加恐怖哎！沙漠竟然下大雨哎，好可怕！请求咧风台赶快。后面那一台车该不会放弃了吧？我不要放弃，一定要到目的地才可以啊！马上有40迈。哦，请求咧风台哦，闪电呢？你有拍到吗？没有，摄影机有啦。闪电在哪里落？前面吗？我不知道。以为我们没有看过这么大的雨吗？台湾才能下这么大雨。哎，刚刚那个路上不是有3个在骑机车的，他们不是很倒霉？哇妈呀，快看，沙漠下大雨了！搞不好1年才下那么1次。